哎，先生宴会啊，五等人去楼顶吼，我要亲身找五等人讲来。唔嘛，小等下，小等下啊。大嫂，五等人今嘛身体无爽快啊，你有问题哦，你跟我讲啦。可你敢有啥物录音？我要叫五等人主持公道。珊珊，五等人去楼顶吼，好爱记。哎呦，我唔捌你去学过啊。是啊，咱去公司讲，卖伫遮吵。我今仔日哦，一定要记着五等。 五等，五等呀！差点没打。五等呀！那你心动皮啦吼？吼，给我吵！那个表示哦，恁心虚啦！哼，大嫂，咱去公司甲关关找来，看伊啥物想法，都会当伫咱的面头前讲，安尼好无？唔好，我今仔一定当面要甲五等讲，卖甲动，卖甲动！五等，五等，五等！哎呦，我要变啥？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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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
哇！哦，总算写上较安静啊。嗯。明慧，你诶，赶紧甲阿母带走啦，莫去惊扰着阮爸啊。嗯。啊，阿母嘛毋是阮讲要带走就会当带走诶啊。哎妈，趁机会哦，你赶紧回去公司啦，这样阮来处理就好啊。恁对伊无法度诶啊，煞出去啊，我伫遮等啊，再慢慢啊想办法甲伊带走。王老生阁想要甲燕飞珊珊去伊身躯边甲伊徛江边，要出卖阮冠军，哼，免想啦！今仔日我一定爱叫我当下我即交代，替冠军讨价公道。这门奈袂开诶！啊，奈锁掉诶！啊！我袂记你迄边锁锁头歹去啊啦，一关门就会反锁。哦，予阿母吵一下，我袂记甲你提醒啊。你快说，你去提迄锁匙啊。哎，对。开门啦！你甲锁起是啥物意思啊？哎，快！你误会啊啦！迄个锁头歹去，我袂记甲你讲啊。啊，快说去提锁匙，你稍等一下哦。哼！骗鬼袂食水，哪有遐拄好代志？我来变数啊，门就歹去啊！你是超工人创治的，要甲我关起来，无我去找高等着无？啥会为着要创治做这种代志啦？敢我甲你关一世人啊？你拢是用落先共等的啦，欺负冠军无够，连我袂欺负惨的。你喏去食红落先的花水啊啦！小姐，手续在这。好，我讲对了对不？恁洪老师洗脑啊！你死狗，过天生一空的买去，你又莫后悔。吴先生，吴先生，你有听到无？你什么时阵要来开门啊？好啦好啦，我要开门啊啦！啊，哎呦，哦阿母，歹势啦，哦这锁匙放伤久啊，生锈变形啊。啊！我随敲电话吼，迄锁匠哦来开门，啊！你等我一下哦、喔。锁变形？哎、欸，你叫锁匠什么时阵会来啊？动作较紧的啊！哎、欸，阮倒走了。阿妈，锁匙用法度开？哪？啊！唔，伫遐一直骂，一直骂，讲我超过甲伊关伫内底，所以我就暂时甲伊关伫内底啊。好啊，珊珊，你嘛会晓恶作剧啊？是不是永辉教歹去啊？无，我刚刚珊珊安尼做真对，等下适时的给他一点教训。嗯，恁哦，即摆阁创治时段，吼、哦，开门啦！阿罗生，一定是你叫珊珊甲我关来，对不？哼，等我出去啊！我绝对要找你算账啦！好啊，收起台。啊！你看，伊骨就精神连绵呢。哎呀，珊珊啊，莫哦，甲阿母创敌啦！我赶紧甲收拾好嘛啦。
好啦，啊，伊即马伫咧内底哦，应该强要精神崩溃，出来应该火力全开哦。这你放心啦，不管哦是有宏观还是无宏观，结果拢是同款。袂当安尼对是啥？无道无错。桂叔，开门。哎，恁两个来阮家创啥？吴公子，哦，你妈伫遮，你遮拄好啊。啊，你来要创啥？嗯？许宗信在要创啥？我即摆有事啊，无法度徛伤久，我着先坐啊。啊，恁大大讲啊。哎呀，爸啦吼，迄身体无爽快吼，佮坚持爱来遮吼，就是为着吼要找迄个副董的啊，讲一寡代志啦。有甚物代志哦，找副董就好，毋免找董事长啊。就是因为哦，找副董讲了也无效啦，所以哦，阮才会来找副董。啊，主要吼是因为换厂商的代志啊，毋知影副董的了解偌济。董事长哦，甚物代志拢已经知影啦。我看哦，应该毋是安尼啦。啊，五档吼，拢是听副档在讲。我今仔日哦，是代表迄两个厂商来，让五档知影因的想法。敢会当请五档来听阮报告？应该让五档知影的，伊拢已经知影。我也毋是安尼讲。同款的资料，无同款的讲法，这结果就无同啊。所以哦，阮当然爱亲身来解释。副董，啊，你一发现问题哦，就马上甲人解药。啊，不过我相信吴董哦，是一个通情达理的人啊，伊的做法一定会无同啊。吴董伊即摆身体无好，需要好好休困。你甲英辉讲嘛是同款。许宗信，你看。这个家哦，是不是都爱听王乐先的？对啊，我听讲哦，这俄罗斯头的天才集团啊，就是这慈禧太后啊。哎，啊，不过我咧看，根本就不是啊，伊根本就是哦妈祖娘娘啦，啊，有拜有保庇啦。多谢你今日看得起我，会当让你的心内得到安慰，也是我的荣幸。王乐先，你的面皮真正足厚的呢。啊，拢唔知拢唔知影，人咧甲你口说哦。规个天成就是你一个人的生意上大，你拢唔知影，大家拢足不好个。敢有？我哪会拢无听着？还是你幻听？需要去予医生看无？哎呦，无啦啊！是你个身躯边吼，拢是遐惊生是死对无？啊，伊哪有可能吼，甲你讲这员工还佫有创伤个代志？无可能啊，对无？哎，恁要到时阵哦，啊，等到大家吼联合上书哦，啊，等到高档个甲你换掉，伊才知影讲哦，家己是哦话无人言呢，可能。许宗信，你卖佫想要死人哦！员工对阮妈个管理哦是足认同个。就算讲哦，有人无认同，迄嘛是阮天成集团的代志，甲你有啥物关系啊？无啊，这案件吼，是迄政府出钱的，啊，倒来袂当让吴龙生安尼乌白母啊。无唔对，若是讲让你安尼乌白母吼，所有包商拢会反抗，除非甲你换掉，啊，若无就解约，让这 BOT 案哦做袂成。凊彩恁想要安怎，就赶紧去，甲我讲这要创啥。我看伊一定是手上迄边讲袂叮当，所以超工早来才甲咱使人，咱千万唔通中伊个。啊，庄辉，哎呀，你捌廖总讲过，你看袂着哦，着了无代志呢。你唔通袂记诶，这王乐新哦，做阵内线交易哦。什么内线交易？你莫胡白讲哦。你是毋是想要让新娘阿姨去坐甲你甲我呢？不，哎呦，我这意思啦，我意思是讲哦，这王乐新哦。利用炒股啊！啊，好在天成集团呐，哇，赚足侪钱个啊，对不？啊，不过哦，我实在是想拢无个。啊，即摆这天成集团呐，已经有钱啊，啊是为虾米吼，怪搞这天成名片白掉啊？这内面呐有甚物款个用意吼？双辉，你莫甲我讲，你看袂出来哦。哎呦，歹势，你看袂着啊！当然是让天成个收益搁较悬，走向国际化。啊，你有甚物意见？表面上是安尼啊，
啊，不过是计上哦，你是想要把其他的部门拢收起来，然后把所有的权利拢摕伫家己的手头。原来是靠中雄去使让阮大嫂，无怪个雄雄来找我闹。哟，林书燕吼，即款个无地势个查某人吼，啊拢看会出来。哦，啊都唔通搁别人啊，对不？哦，老师，你莫了真讲你会当吼只手遮天呢，啊？就算讲你提到算讲去外口放松，嘛无人会相信你啊。所以你即摆是新人，阮阿姆会来遮甲阮闹，是厉害哦。哎呦，哎呦，所以你即摆意思是讲这苏瑞哦，应该来遮闹过啊。哎呦，你看啦，我凊彩哦，甲提起一个啊，你人哦，马上就来遮，甲你哦闹讲哦，不得安宁啦，哦，还好的。这就叫做人教相加啦。苏月就是许忠信绑出来教，专门来教恁的。哈，许忠信跟贝贝竟然跟我是教。哎呦，所以苏月啊，这才小教，跟我来遮，甲你教，有无？啊啊啊啊！像伊这款哦，广告未批准的人哦，真好犀利啊！伊这样讲，啊，不过效果真好呢。啊好啊，许忠信，你竟然讲我是狗，你真正活够你神啊！许忠信，你真正是唯恐天下不乱的。燕婷今麦来替你坐家，你煞唔知影悔改，大家咧想空想芳。专工做一块损人不利己的代志，这个叫做策略运作。阮除了台面上做生意以外，私底下当然爱放一挂好心网仔来甲你乱啊，啊乱到你心神不宁，安尼阮才有机会啊。对啊，啊这苏月吼是你的亲戚对不？所以啊，就算啊吼，迄个安怎乱，乱到够超过哦，你莫袂当提安怎啊？只要吼，我看你乱掉吼，哎，不重要。这种代志你拢做得出来，真正有够卑鄙，袂见笑。哎呦，袂见笑的人啊是苏月啊，对啊，我真正足好奇的。啊，这苏月哦来遮是安怎甲你乱的？紧嘞，哎，搞讲啊啊！上好是乱到五档哦，搁去大医院啊。恁两个啊，是讲煞袂啊？即马随我离开哦，奈伫阮家那边笑到了。哎，我今仔日哦无看到个五档，我就无可能走的啦。你很轻松。嗯。好大卖照，来，收拾。哈哈，进来进，去报地啦！啊，人客来遮，这边地拢无，那实在是哦。哥啦，你放心啦，等一下这个档案就出来了。哈哈哈！哈，贺老师，来坐一坐。想想对对。